今天的功能简直是低显档的福音。当然，只要对图片有高清要求的，今天的功能你都不容错过。你有没有遇到过这样一种情况？你的显卡只有6个 G、8个 G， 想画一张大图，比如说1920×1080的图，直接报错，显存不足。你说尴尬不尴尬？那么我们画一张小图吧，很多时候图跑出来了，构图、光影都挺满意，但是仔细一看，脸部模糊，头部浮成一团，细节全是问题。接着你就会做高清放大，但是高清放大之后，你发现它的分辨率确实变大了，但细节没有跟着变清晰，甚至会出现一些奇怪的涂抹或者尾影。其实有的时候你想要的并不是一张巨大的图，而是一张小范围内每一处都清晰有质感的图。但现在的工具要么做不到，要么太迟显存，要么图片整体放的特别大，比如说动不动就 4K 以上，占10几兆的空间。而我们今天这个修复高清功能就可以解决这些问题。我们先来看几个案例。第一个，大家看到这2幅图，然后左边是原图，右边是我们高清之后的图。大家看它的大小基本上没有变化，720变成768，然后960变成1024，变化非常非常小。但是它的高清效果能有多好？我们来看一看。我们把稍微放大一点，大家看着整个清晰度是不是高了非常非常多？清晰度高了非常非常多，就这么一点大小的变化就有这么高清晰度的一个帮助。另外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整个画面零偏移，是不是一点偏移都没有？还有再仔细看它的色差，整个颜色基本上一模一样，没有任何颜色色差的一个变化。这个是我们以前这种修复高清完全做不到的一个效果，看到没有？非常非常棒啊！包括臀部的这些细节，大家可以自己再看一下，是不是没有任何偏移，没有色差，一致性也非常非常好，并且整个放大，你看这个放大的大小并没有做太多的一个变化，整体效果却好了很多很多。再看这个案例，是不是2个大小变化也不大呀？430变成576，大了一点点，但是整体效果清晰度非常非常好啊。包括你看咖啡眼镜这些地方，整个清晰度都变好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幅啊，这个放的稍微大了一点，达到了1280×720，但是和原来相比的话，我从这儿就已经可以看得出它们的清晰度不一样了。我不知道大家在手机上能不能看得清楚啊？这里已经非常明确，2张图的清晰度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我们在这儿再来看一下，但这张图脸部细节非常非常多，你仔细看，我再放大一点，对不对？一张1280的图，它的整个皮肤细节能达到这么高，你仔细看，这个效果实在是太棒了，对不对？实在是太棒了，整个皮肤就有我们说的那种呼吸感，看到没有？真实感、呼吸感特别特别强，所以说我们这个高清放大效果非常非常好。你再看一下啊，非常棒。当然，除了高清放大、增强细节这些以外，我们还有很多功能。同样这幅图啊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人其实脸部他这些雀斑啊、颗粒是比较多的，是吧？是比较多的。那么我们还可以怎么样啊？同样这幅图我们还做了一次放大，而这个放大你看可以怎么样啊？看着，哎，脸部皮肤是变得干净很多呀，相当于你简单做了它的一个磨皮以及祛痘的一个效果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做了磨皮祛痘的一个效果呀？我们图片变大并没有特别多啊，但是它这个磨皮祛痘的效果是不是还是很明显的？看到没有？这是我们磨皮祛痘之后的一个效果，而上面，哎，这是我们直接放大，就是它这个东西就没有磨皮祛痘，又是一种效果。所以说咱们这个并不是单纯的高清放大。你再看这幅图啊，这幅图这个人眼睛是有问题的。你如果用传统的放大，比如说我们以前那个圣德 VR2，你放到 4K、8K 放大之后，他的眼睛其实都是有问题，都是烂的，因为它是原图放大，它不会修这个图。而我们这个放大之后，看到没有？清晰度高了很多，并且把这个人物进行了相应的一个修复。我们来看一看，清晰度非常好啊，而且整个有问题的地方
这个眼睛有问题的地方是做了相应的一个修复的。所以这种功能我们必须有啊，因为以后你就会遇到你的图，它的整体都不错，但是有某一个地方有点小问题，怎么放大都不行，对不对？通过我这个进行高清修复，你看整个效果就出来了。除此以外，我们再看啊，我刚才给大家说了可以白天变黑夜，对吧？除此以外，你还可以改这张图，就是把它高清之后再进行一定的改动，不是单纯改动啊。你看，首先清晰度高了很多，对不对？清晰度高了很多，而且我还给他戴了一个墨镜，并且把他的衣服也给他改了，一致性很强，清晰度也高了很多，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效果。行，看了这么多例子，接下来我们就说一下在笨鸟画板里面怎么来使用我们这个功能。操作非常简单，打开笨鸟画板，然后在这有个高清放大，高清放大选择之后，去选择这个增强重绘，上面这个是我们原来的圣德 VR2 的放大，我们今天的功能使用这个增强重绘，我们点开，点开之后把你需要增强重绘的图片拖动过来就可以了，我们就要拖一张图片过来。接下来在这个位置有一个预设，这里有很多已经给大家预设好了提示词，针对不同的情况。一般来说我们不需要改啊，我们就这个高清，或者说我们上面这个保持原图色调，然后 8K 画质，包括下面这些都可以使用。如果商品的话，你就使用最后一个商品高清修复 OK， 这里大家到时候根据自己情况去选择就可以了。接着这个位置是我们生成新图和原图的一致性 0.35， 这个效果已经不错了。大家如果到时候生成的人物和你这个原图差距你觉得比较大，那么你可以把这个一致性调高一点，一般不需要改啊。接下来是这个最长边，最长边就是我们这幅图长的这个边，它最大是多少，这样来控制我们这个最终生成图像的一个大小。接下来我来狠一点啊，我这个图它的分辨率是768乘以432的，我这就直接来个768。当然这个是根据你自己电脑情况和你自己需求啊，这个边还是你设置的越大，它的细节清晰度肯定会越高。好了，颜色匹配我们先不管，这个后面我会告诉大家这个东西有什么用。然后我们直接点击开始处理，已经生成了啊，我们把它对比给大家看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两张图的大小是没有任何变化的。因为我新生成的图片是这么小，所以说它对显存的要求也是很低的。图片大小没有任何变化情况下，它的清晰度还能有变化吗？我们来看一看，在这个位置能看到吧，还是比较明显的一个变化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是原来的，这是现在的。当然它的清晰度依然不够高啊，但是在768的情况下，这个清晰度已经很棒了。如果你希望它清晰度更高的话，你把这个值给它放大一点就可以了。我觉得已经很牛了，在大小完全不变的情况下，这个清晰度不是一个档次的。我们把这个边放大一点啊，比如说我放到1280。好了，我们开始，我们这时候再来对比一下，一个1280相当于是 1K 的图就已经达到这个效果了，看到这个效果就已经非常非常好了，整体的真实感啊，细节非常非常好。但是我们这儿还有一些雀斑，人物没有做磨皮，这个怎么做啊？很简单，大家直接改这个提示词就可以了。而我这儿有一个预设，在这个位置 8K 高清人像精修，去除脸上痘印。好了，这我就先不改了，我就直接点击开始处理。图片生成呢，我们也来对比一下，看新的这个效果。人物就做了相应的一个磨皮了，做了相应的美白和磨皮了啊，整个人物会漂亮很多。咱们再来做一个功能，我先把这里给删掉，然后我新加一张图片过来，这是我新添加一张图片。接下来除了正常高清以外，我还想把这个整个环境变成黑夜吧，现在是白天对吧？我把它变成黑夜，并且给这个人戴个墨镜，我们看会怎么样。在这个位置我们改回之前的这个东西，这是原来的提示词。接着我在这儿再给它加上2句提示词啊，就环境变成黑夜，然后人物戴上墨镜，然后我们点击开始处理。处理之前改一下这个啊，因为我原图是1440的嘛，我也用1440，就是我不改变它的一个大小。我们开始处理。好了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我把这边的图放大一点，或者说我单独放大一下吧。首先整个环境有没有觉得怪怪的？
它并没有变成黑夜，而是和原图的环境其实差不多。还有，如果你仔细看这个墨镜其实也有一点问题。然后我们把它放在一起看一下，是不是非常非常奇怪？这明显没有变成黑夜，然后这个墨镜也不够通透，就是可能都看得到后面了啊。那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这是我们这个颜色匹配。一旦你点颜色匹配，它最后会把这张图片和原来这张图片它们的颜色做完全的匹配，所以说导致我们出现这么一个效果。因此，如果你要改变这些光线，或者说你要做图片的更改，建议你就把这个颜色匹配给它关掉。关掉之后，我们再点击开始处理。你现在再来看，戴上这个墨镜，包括变成这个晚上黑夜，效果就好了很多很多了，整个效果就 OK 了。我们现在来对比一下，这是我们的原图，然后你看后面的图，首先清晰度还是有一定的改进的。另外一个变成晚上了吧，下面的光影都是 OK 的啊，变成晚上了。然后戴的这个墨镜也非常非常 nice， 没啥好说的，这个功能确实是太棒了，这个绝对是我们以前的高清做不到的事情吧。那么我们这个增强重绘这些功能就给大家说到这儿。最后我们再来讲一个斜修的一个功能，就是当你的显存特别小，然后你想生出那种质量比较好、细节比较多的一个图片，那怎么来做啊？我们这里随便生成一张图片，每一种都可以啊，每一种都可以。然后我们这里把质量给它调小，因为你显存不够嘛，我们生成小图，那么很多时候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来，我们直接点击生成。实际操作中，你可以一次多生成一些图，因为它第一次加载模型会慢一点，到后面就会非常非常快了，因为你这质量选的很小，所以后面生图会非常非常快。然后你从生成的图里面去挑选好的，再进行后面的高清，不错吧？我们再来生成一张。来，两张图片我们生成了，乍看还可以，但是你把它放大，就明显感觉到特别模糊，这两张图特别模糊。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办啊？大家可以把图片下载下来，接着找到我们这里的增强重绘，把我们的两张图片给它弄进来。接着你这儿选一下最长边，根据你自己电脑情况来，我这就把它变成一张1024，其实也不大，对显存要求也不高，我们就直接开始处理。两张图片生成了，我们来对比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清晰度高了很多吧？这一张 1K 的图有这种清晰度已经很棒了啊！1024的图能有这种清晰度，非常非常棒了。包括这一张，刚才人的脸都看不清楚，现在是比较清楚的，包括人的衣服呀这些都已经 OK 了啊，这个提升还是挺大的。好了，关于今天这个高清增强添加细节的方案，我们就讲到这儿。相信这个功能是很多人需要的，也是非常实用的一个功能。大家不要忘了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